结果掉下去了，这苦力白闹。那就像哪天如果真的又看到我真的被靠北了，那你们会不会护航？帮，应该不是说护航，会帮我讲话啊，或是怎样的？那，啊，怎么那边没有插到这边？感觉是生怪啊。那僵尸入侵了，僵尸入侵了！来看看看看看，他会走哪边嘞？没有床就不会生铁巨人呢，所以其实这边很危险呢。还是我那边应该盖一个生村民的，不吧，生铁巨人的。如果。过于没脑应该是不会来那里看事情，没有正在靠北被靠北锁，欸，他眼睛有对到欸，他眼睛有看到僵尸欸，你们要打啊？马上被摸到，现在是怎样？换这一把。修女，哎，去哪里？这样就不算村庄，所以我们还是要放床诶，不然他不会生铁巨。可是生铁巨人又好烦。你干嘛？我不会回到你的吧？我好险！你过来啊，我们回家。秀，要走得过去吗？还是来去找中介祭坛呢？找中介祭坛，这样有敲瓷杯也比较快。但我好像还是需要有人。帮我整地之类的，呵呵，呵呵。为什么铁巨人药水效果？那不是药水效果，那是饥饿效果，是那个思渴的饥饿效果。所以他这边会有脏脏的样子。
还是把这往下降。你们看得到，对吧？整地兔崽子，哎，没有人不知道哎、欸，就有人一进来玩之后，就东西都丢给他，然后更难得玩，也不是不可能。挂个王，他会咬铁巨人哦，他们会啊，就是。你刚刚不是那时候看到铁巨人都身上都是裂痕吗？那就是被枯弓射啊，被僵尸咬，尤其是枯弓呢。枯弓根本是铁巨人的克星，哎呦喂、啊！枯弓是铁巨人的克星哎、欸。那枯弓在那边射，大概三只枯弓吧，就可以把铁巨人秒了。你看都会生在这边，很麻烦。哇，你看这边地被这个挡住了，不然这边好好看的。你有本事上来啊！看好，我身上没有沙子，对不对？哎、欸，跑掉了。哦不，他只喷一个沙子，没有掠夺到。因为如果掠夺到的话，会变有两变两个沙子。扔掉。靠北三年前DC房间的哦，没有啦，我跟你讲，那时候是因为怎么说？一个团体、一个群体里面一定都会有合适合跟不适合的嘛。那再来就是。因为那阵子是因为我想一下哦，那阵子是为什么？哦，一开始是RC频道，那个 RC 频道是那个兔崽子创的，所以那个权限不是我的。那后来就是想说不能要有一个是我管理的，就从 RC 改成 DC 这样子。然后那时候赖群就因为又说什么赖群不方便还是什么的，然后就是毕业换一个新的那个。类似也算是赖的东西，可是那个平台就是不支援赖贴图，我就觉得很麻烦，然后就从那个平台换回赖这样子，然后就被靠北了，就只是就类似像 no 像什么 no no 啊那些，就只是换个平台，就试试看好不好用这样子，都要尝试还是怎样啊，才知道行不行啊。然后就被靠北啦、啊。啊，至于这一点，我是觉得无所谓啦，因为反正这个我就当时就抱着会被靠北的心情去做、啊，因为做这件事情的不是我决定的，就是管理我的管理员们啊，他们觉得那个平台比较好，就是那个类似赖的那个平台比较好。管理也比较好管理，因为他有很多身份组啊，什么东西可以设定还是什么的。那他们觉得比较好，我就说好吧，然后就听他们的。啊，结果被靠北了，然后就我还是出来挡这样子啊。完全不明白，反正就是一开始是用 RC，
然后后来改成 DC， 又回去 RC 的感觉，这样子，懂吗？像 DC 其实一开始大家已经每个像哈基群、小雨群吧，就大家每个都是一开始可能人都很多，但后面就是就越来越少人出现在 DC 群这样子。不是说没有经营好，是可能就是，今天可能是小雨群有个干爹，但是他不是兔窝的干爹啊，但是他们又要通话，所以他们就可能另外创一群这样子。啊，兔窝的这一群可能又没有在小雨群有干爹，所以他们就可能在聊天室认识啊，但是就是互相不是互相的干爹，就自己拉一个群啊，这样子，这样就比较好理解，就是。总会有适合自己的那个、啊、朋友，还是不是朋友，就是朋友圈就是这样子嘛，就是你要怎么讲，那个称呼怎么称啊，哦，物以类聚啦，反正就是最后聚一聚就会聚在一起这样子。那后来对啊，现在兔窝又是偶尔会有就偏傍晚呢、啊，就是下午到晚上才会比较多人在这边玩，对吧、啊？同事打辛苦了，我的天啊，没有啊，其实这一路走来也几年了、啊、快四年了、欸、都已经可以陪一个国中生升高中或从高中升到大学的了的那个时间，就以前真的要怎么讲，以前真的就很放不下很多东西啊，就很像有一些可能离开兔窝的啊，或离开什么离开兔窝的，或是朋友间就是就分离吧之类的。就最早之前一个绘图圈的啊，我那时候明明就是好端端的，就只是。有机缘认识菜渣巧克力，他们就被一个巧克力的死忠粉丝号召排挤我这样子。靠北十万二七二五，哇靠！你们跑去找那个，我去看一下二七二五是啥小。靠北实况。对啊，我觉得韩国瑜罢免成功，令北再来更新啊，原来是罢免成功哦，不是韩国瑜没有当选哦。2725哎，最后一篇是4373哎，我的天哪，要怎么搜寻靠北实况2725这样子吗？要怎么直接找啊？我的天哪，275很久了哎！算了，不找。哎、欸，对啊，说要盖自动熔炉，怎么还没盖啊？好懒哦。整了一下午的地，想休息一下子。来查一下中介祭坛有多远好了。SED。查一下哦。
哎、欸，然后女巫小屋可以查哦，好棒哦！总共有三个中介祭坛嘛，一个世界。我的天哪！我们坐标是多少？九六负九六零负九六零啊！哎呀，负九六零一千，要开始走零。负的负的，哦，最近的是这个哎、欸，看一下哦、喔，要开始负一千六，哇，要走一千多个哎、欸，一千多个哎、欸，这三个中介祭坛都在正的位置。傻眼！那个沙子跟沙川看着强迫症发作，不然来啊！我地图挡地图挡给你，你帮我整好之后再给我，要吗？你不能这样子啊！这很像就是什么人家的那个胎记，你硬要去把人家弄掉。好了好了，我下去弄了，妈气死了！没被你气死，我都快气死了。可是穿了那个什么，穿了鞘刺，因为胸甲是保护最多的啊。什么东西？我看到轿子，我直接认识你。什么？我私讯你什么？我是什么忘记了？请告诉我是你什么？是你的，是我的。鹦鹉洛克，什么？你的手有冲动？你要干嘛？你是要全部改成沙还是沙眼呢、啊？我的天哪、啊！都有好人的洞哦，我的天哪、啊！这样敲一敲，要补成，要插火吧 ？DC 事件那个，最初被靠背的什么鬼啊？傻子干，你在偷鸡骂我对不对？妈的！啊，我懒得改耶。所以要吗？我把地图档给你，你帮我弄好，弄好之后再还给我，要不要？你这死傻，你这臭傻子！我跟你讲哦。我后面这些傻子可能都通通换成泥土哦，所以你要想清楚哦。只跟熟的兔崽子玩，当然啦、啊，哎、欸，一开始很难抓那些人呢、欸。有些人你也不知道他是怎样的人，你跟他玩那吵得要命。就像之前一个粉专，没有不是之前。每次粉专都会有人说：“可以跟我玩吗？可以跟我一起拍片吗？什么的？”不要啊！至少你找那个认识比较熟，至少你、欸、我跟你讲，已经花钱订阅你、赞助你的人嘛，你就从这之中也比较好那个筛选他们。如果他们你既然已经花钱了，你至少会知道他们的所作所为啊，有的没的啊，还有怎么多一根？哎、欸。我想到咯，等一下，那这只猫坐中间一点，然后靠，对，转向我，然后如果我躺上去的话，你们想的跟我想的一样，对不对？不是泥土啦，会变草地啦，我知道那边会用草地啊，不然我怎么养兔子？
我跟你讲，反正最快方法就是用填满草地这个指令。我好像打指令哦，可是这样一打的话，我这张地图从来没有用过那些鬼东西的，就破功了。可是我反正我就觉得我玩到后面也不知道干嘛。我想一下哦，然后我中介门不是中介门啊，我地狱门应该改盖在这边吧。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去那个一千，我看一下哦，我 DC 有记录。那时候跟你们讲说 DC 不要给我打字，就是因为我要记录东西。干，谁要是在919给我打字啦？没有，我本来919有说这个不要打字，我要记录东西。然后看到昨天晚上八点，安安我来打招呼了，一大堆人打安安安安安安，我的天哪，我要杀了你们！没有，虽然说一开始是说好，我要解释一下为什么会有繁星这个房间好了，会有繁星这个房间就是我会在这边剪片，然后用东西，然后我有跟那些人说，你们有出现就过来跟我打招呼或什么的，对，啊，我的意思是你们可以进来语音群，然后开麦跟我讲声安安或问好这样子，啊，新人的话也可以进来，不用害羞什么之类的，啊，我的意思是这样子啦。可是现在繁星的房间就是已经开始被一些很大胆的兔崽子占据，拿来玩游戏、唱歌还是怎样的了。是啦，就是繁星这个房间，就是你们尽量不要拿来那个啦。明明就有其他游戏频道啊，或者你也可以去那个哪里。三区说话区啊，或是飘飘的蒙阿波啊，你看到那些都可以啊，回锅系列啊，精神时光都可以去那边玩啊。今天下午两点，这什么鬼装备啊？什么秀会问的白痴问题啊？为什么你衣服有那么多洞可以擦？你是说衣装吗？衣装的话，就是你那时候拼命叫你先解前面那个世界的主线任务，就是因为你要解那个衣装。那你衣装有了之后，你后面那个冰原的那个衣服上面的洞才能擦。啊，像那个我们兔窝还有每日练字啊，如果想要让字变漂亮，或是想跟大家一起练字的话，就是可以参与啊，就写个字，然后丢上来这样子。其实我可以盯选，我不要白痴这样盯选，我盯一大堆东西干嘛？啊，你的线索又不见了，是不是？我现在好想等晚上哦，我想看这一根刚好竖立起来。啊，该去打烈焰杆了。我们带着，我看一下哦，多拿几瓶抗火药水放在那边。好啦，我们再去地狱玩一下吧。每日练字，对啊，他们无聊都会，不是无聊啊，他们就是都会做一些，每天都要什么写什么字上去啊，这样子啊，我靠，我不就还好，我带打火机，刚什么东西？
两分，两小时五十八分。旅行商人嘞？这里啊，就是这个，我今天有买啊，原来跑到丛林啊，跑到地狱来哦，这个是我今天买到的。怎么发自内心说他们无聊？他们就很无聊啊！哎、欸，还好我真的有带打火机哎、欸，妈，不然我不知道怎么回去哎、欸，只是死回去了哎、欸。我身上也没有木头，不能引岩浆回去啊。没有啊，不是有人就很欣赏我不做作啊，想说什么就说什么，想骂什么骂什么嘛，对吧？欠骂。哦，然后我要去付1200，然后付300那边开个地狱门，在那边盖那个少界塔。我刚刚药水丢门的关系，我拿来药水丢门啦。我在想，刚刚是不是苦力怕、啊，不然就是，要么就床，我点到床这样子。可是又点到床是爆炸是直接死啊，我没有点过哎、欸。没带打火机，其实我不怕啦，因为为什么我不怕嘞？因为靠，腰声音好大、喔。因为还记得地狱有纯铁在这边吗？然后地狱也有那个啊历史，所以我可以从地狱带打火机回家，地狱做个打火机回家，所以没问题儿。我刚不是有看到凋零吗？去死啦！对，凋零的声音。哎、欸，不在这哦，上面吗？啊，什么东西？我刚刚没有睡觉。如果刚刚你没睡觉，啊？这延迟让我有点跟不上你们在聊什么，好烦哦。战斗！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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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